心的勇气很像他的哥哥，他有一个好哥哥，智慧、勇敢，永远支持着他。别怕，无论发生什么，哥哥都会在你身边。他本应该拥有幸福的生活，直到黑蒂斯出现。小水手，我听到了你的愿望。现在你只需要做一件很简单的事情，就能重新开口说话了。去吧，戴上这顶帽子，你就能再次歌唱。苏醒被黑蒂斯的船舶附身了。我听说黑蒂斯号上将要举办一场拍卖会。黑蒂斯号只要满载欲望，就会再次沉入海底。欲望，贪婪，再多来一点，这不是你们最想要的人鱼吗？人鱼的歌声没用的，歌声只会唤起苏欣对声音的渴望。苏欣，别怕，哥哥把你的声音带回来了。166年，我等了整整166年，惹怒黑蒂斯的人都将被欲望毁灭。船舶黑蒂斯正在寻找新的宿主。人鱼姐姐，小心！嘿嘿，我在这儿。你是在担心我吗？我没事儿。看，今天天气不错，很适合出发。那天，波炮找到了黑蒂斯的船魔帽子。船魔戴在他的头上时，一切魔法都消失了。波炮是一只纯洁的小狗，吸食欲望的帽子就这样变成了普通的帽子。能终结痛苦的，就是快乐本身。感谢大海，我的朋友们得救了。我的故事也要结束了。也许在这片广阔的天地里，未来还有很多很多次相遇，但我依然珍惜每一次。一路顺风，我的朋友们。